它的颜色就可以直接做改变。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用就是Bitter Drawable 这个 class， 就是5.0新的一个 class 的类别，直接用它的颜色、alpha 值，或是帮它设动画来做改变。所以是不是只是可以做静态的 XML 的定义，你也可以做到动态的。然后它 SVG 也不是没有缺点 ，SVG 要产生图片运算是透过 GPU， 但是实际上测试好像没有很吃 GPU， 但是它的档案很小，大家不用担心 OOM， 就大家最害怕的事情。大家应该用大图档，最怕的就是 OOM， 但是再用 SVG， 就是它图再大也没有 OOM 的问题。那我这边再给大家看一下 SVG 的一些 sample， 自己还没做出来，如果做出来再分享给大家。先看这个好了，应该是照着它上面就可以做。这个就是一个 SVG 的图，它只是对 SVG 的这张图做了一些动画。那看这个还觉得还好，没有什么特别厉害的。我看下一个好了。它 SVG 既然有三个 group 的 path， 它可以针对每一个 path 的颜色跟它的动作做设定，所以你可以设定2个 animation， 一个当时针，一个当分针，所以这是一张图片就可以做到，一张 SVG 的图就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当然还可以再做到再酷一点的，一张微笑的图，它可以直接改变那个下面那条曲线，因为它就是一个向量的 path。所以你也可以直接把直线变成一个圆，或是叉叉变成一个勾，你都可以通过 SVG 来做。现在唯一比较可惜就是它内建原生 support 就是要5.0以上，但是不知道有没有一些 library 可以来用。如果有的话，大家可以尝试 SVG， 因为而且对于设计师来讲，他不用学额外的东西，因为 Photoshop 本身就可以另选出 SVG 的图档。那我这边直接做一下。到 Icon Finder 上面，我就下载一张 SVG 放进来，其实只要很快的时间，随便，好吧？是不是 Android 就会让你找个 iOS 好了？就这一张吧。这张是付费的，然后找一下 Free 的好了。iOS 没有免费的，糟糕。帮我下载，我只好找 Android。好吧，就是 demo 失败，不好意思。就是我这边已经有下载好了，哪一张下载好就好了。不知道为什么现在不让我下载。然后我刚刚有贴了一个网址，我先把那个网址打开。你们请设计师做好 SVG 的图片之后，就把 SVG 的图片直接拉进来。就产生了下面这一段，你就把它选起来，把它复制，然后投影片放上去，大家不用紧张，不用害怕，再把它贴回你的这边，然后这个就是放到 Drawable 里面的一个 XML。那你要怎么用它呢？你可以用一个 Image View， 就这样子，看得到吗？太小了。Image View 就直接把它的受值指到你那个 Drawable 的 XML。那你这边直接修改大小，就是那个 SVG 的图档的大小就会直接被修改。然后你可以用就是我刚刚讲的Better Drawable 这个 class 去在动态的对它做一些操作。好，那我自己还没有研究得很透彻，就是让大家知道有这个东西，然后可以玩一下。如果我有深入的研究，我再跟大家分享。
那我自己的认为就是 Android 的 developer 其实就是 mobile 的前端工程师1/2。那为什么是1/2？因为另外一半是 iOS 嘛。那因为 WinPhone 已死，所以就没有列在上面。好，那今天就这样，谢谢大家，看大家有没有问题。大家有没有一些问题？如果没有，就让大家自己交流一下。应该大家都有问题。那个什么，就是通常设计师他们设计的时候，如果他们有给 DB 的话，他就给档，然后我们应该要自己设 DB 吗？还是说？好，这个是好问题。我刚刚有一个东西要介绍，但忘了。现在你讲了，我就想起来了。如果你的设计师给你的图就是一张图，没有做任何的标示，那要怎么办呢？这边我推荐大家一个工具，叫做 Markman， 大家可以去下载。我就找一张图片放进去好了。随便找一张比较能标示的，就这一张好了。看得到吗？看清楚吗？会放大一点吗？下载这个东西要做什么呢？我先简单用一下。比如说你想知道，你一列你的一个 disk 的一列要多宽？我记得好像是Android Auto。它可以直接帮你做那个一列的测量，但是它的测量其实是用颜色帮你测量。因为我这张图比较糊，它可能觉得下面那边有一个区域，那你先可以把它标注下来。标注下来之后，你可以就知道设计师给你的一列是几 pixel， 他给你的一列是几 pixel， 那他不会换算，那我们就自己换算。那如果他也不连色码都不给你怎么办？那只好我们就自己来标记一下。然后最好就是把这套软体给你的设计师，请他自己标好再给你。他会觉得压力啊，这样会觉得他被霸凌。这样没有霸凌他，是让他把工作做好。我简单用一下，然后就可以把它另存成一张图片档案。所以你的设计师如果都什么都不标给你，然后它上面也可以直接写文字，也可以做一些备注。然后这个软体好像就是如果免费使用，它就会盖浮水印；付费使用就没有浮水印。那我是因为它刚开发的时候我就下载，所以我这一版是免费版，后来下载都是有浮水印的。对，可以讲，就是我的吗？但是我装进去我没有安装版。对 ，OK， 那也可以下载那个。所以如果设计师真的都什么都不给你，就自己来吧。我现在是给设计师这个软体啊，请他自己标记好再给我。那如果他标给你啊，有些地方你觉得没有标得很清楚，这个他给你可以给原档，你打开的话可以再调一下标记。所以比如说他没标清楚的地方，你可以再把它标更清楚一点。OK， 那我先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好，最后的时间，因为还有差不多20分钟左右，这样一样就是交给大家，到5点半吧。因为今天讲到5点半，那对大家可以自己交流。然后大概就这样，希望今天的演讲大家都还满意。然后如果对活动有任何疑问的话，可以就是在那个社团上面再播出来，然后我们可以接受这些建议，然后去改进。第一个还有意思吗？不好意思，我还有东西忘记讲，大家补充一下。对，它是一个大陆的软体，没有错。
我这边再做一点点小小的分享。我最近就是在帮读书会的社团做了一个 app， 然后我下个月可能会上播会，然后就是做这个 app 其实只有一个目的而已。我这边是去抓 Facebook 的 event， 然后就会列出这个 event 的就是一些相关资讯跟参加的成员。那我这边要做的东西主要的功能旁边就要说，因为我们有时候办这个活动，就是大家现场认识了。然后回家之后发现，你不知道那个人是 Facebook 上面哪一个人，就是今天可能认识了一些人，但是回家之后完全不知道那个人是谁，因为可以看到上面的大头贴，有些人就是放了你根本看不出来他是谁的那个图片，然后名字呢，这个名字也不是他跟你介绍的时候他跟你说他叫什么名字，然后你就会完全对不起来那个人到底是谁。然后我要做这个 app 其实就是让大家登录这个 app 的时候，自己去对自己做一些设定。你可以设定你的头像名称，或者是一些你的自我介绍。然后这时候，如果你按下这个的时候，我会秀出它 Facebook 的名称跟Facebook 的图像跟名称，还有它自己设定的资讯，那你就可以做一个对照。然后上面也可以直接加它的 Facebook 的好友。对，我就要做这件事而已。然后再来就是。我会把它公码，就是读书会现在就是剩余经费的盈余，我会把它放到这里面，只是我还没做。然后我做好就把它上架，然后如果大家有一些 issue 或者是 feature， 可以直接发给我，我再把它加上去。好，就这样，谢谢。那应该就今天的活动大家就到这边结束。然后记得我还有2个活动，就是冲浪跟女生的那个什么，就是如果有兴趣的话，再跟我联系。对，然后我是以医生网刚刚有出现。那大家这样，希望大家今天就是这个活动参与还蛮开心的。好，谢谢大家。